跟往内缩的动作，你会发现你的页面自动的放大缩小。我们以前在 Word 上面呢，我们都还要去找说，我要去哪个地方去找我的视窗的一个比例嘛，对不对？那我们现在不需要去找那个比例，只要我想要寻找视权这个地方放大一点，那我就把它放大一点。那我现在先把页面放成全萤幕，让大家比较好看。对，那我可以把它往外一拉，它会越放越大，放到它没有要放大的位置，大概也就是我们一般说的200倍左右啦。那我们平常啊，如果说不需要那么细部的话，我们就可以把它往内一推，往内一拉，这样子压一下，它就会把我们的页面做一个缩小的动作。OK， 这个部分还可以哈，来赶得上的话，那我们再做下一步喽。那我们页面调整完之后呢，我们就刚刚开始。我们如果说今天要做海报啊，或者做报告，可能我假设我们现在要做报告的封面好了，然后肯定会有一张图，会有一个文字，会有一个相关的内容嘛，会有一些相关的内容。那现在呢，大家可以看得到，我现在跟大家说我们的一个基本的一个界面的部分，大家可以看到你的右手边。大哥，不好意思，我旁边这边还有位置。对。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的右手边的部分。右手边的部分呢，就是我们所谓的工具栏。那工具栏的部分，我们以前都会习惯在我们的，习惯在我们的抬头上面，也就是我们的视窗最上头这边，看到一堆很多很复杂的一些选项。对，我们现在可以开启 Word 来做一个比较，大家可以看得到说，我们 Word 的一个平常的一个基本界面，跟我们在 Pages 上的一个基本界面，可以给大家做一个参考的动作。那互相比较，这样最快的。好，大家有没有看到 Word 一开起来的时候呢，它上面这边有非常多的一个选项，会让我们拉一拉杂的包括我们要选的东西在哪里。那在 Mac 里面呢，最常跟大家提到说 ，Mac 它为什么说易于取用？易于取用呢，它就是因为说，在它的右手边，在它的上面，我们很直觉式的可以取用到的东西呢，它会方便我们去做取用。像现在啊，东门这边啊，我点选的地方是一个文字框，我现在点选的地方是一个文字框，那你可以看得到说，滑鼠如果方便的话，就跟着一起做。看到我们的右手边的这个地方，它就会是以文字的一个选项，去让我们做一个文字上面的一个调整。那不管是说我们要做行列的调整啊，我的行距要多大啊，我的字体要多少啊，这些都可以从旁边我们可以很简易的去做操作，随时可以去做取用。那在这个地方，我们也可以去设定我们本身的一个布局。本身的一个布局，也就是我们的细部的一个缩排啊，或者是说文字砍落的部分呢，我们要留多少间距啊，我们要留几个点啊，这种东西，如果说我们平常在做公司报告或者做学校报告，应该通常都会用得到，毕竟大家对于文字上面都要做一些基本的编排嘛，对。那在这部分我们都会有很简易的去做取用，那就是它就是给我们在集中在我们侧边这边几个点，让我们去做选择而已。不需要说你在抬头那边看到说这些非常多的一个选项，然后突然找不到说我想要的东西在哪里。OK， 那这个部分呢，那接下来我们就是跟大家讲，像我们右侧这边，刚现在是讲文字嘛，我们现在就可以讲到图片。有没有看到我的滑鼠的部分呢？点选在我们的就是在狗狗上面，狗狗上面的时候呢，你有没有发现你的右手边这里已经出现了关于影像的一些选项？那如果说我要做一些基本的一些影像的一些编辑啊，当然也是可以。你会发现我的狗狗现在突然出现了一个小倒影呢，淡淡的，这个东西也跟我们可以去做一个立体的设定，我们不需要额外开启一些编图修图软件。那平常可能我们也会用到说，我只是想要这只狗狗就好，不要后面的草图，那怎么办？那我是不是以前习惯我会开启所谓的像是Photoshop 啦之类的软体去做所谓的续备功能，去做一些小编修嘛？那我们现在不需要那么麻烦。如果说我们现在要替我们的狗狗做一个续备的话，你可以点选我们的狗狗之后呢，看一下我们的右侧这里会有一个影像的点选。影像的选择下面呢，有没有看到一个叫做立即阿法的一个图示？立即阿法这个图示呢，如果说平常有在帮自己修图的话，应该就不陌生。那如果赶得上，有没有没跟上的同学？来 ，OK 好。
那我们理解阿法这个地方，我们就可以点选它一下，帮我们的这只手手做一个去背的动作。看哦，现在狗狗选择好了。那我把我要去背的地方呢，做一个反摆动作，把这个圈圈用你的滑鼠左键，然后你的手指头去做一个控制。我就可以很轻易的帮这只狗狗，对，按住你的滑鼠左边，按住你的滑鼠左键，然后用你的手指头慢慢往上推，慢慢往下推，就可以去调整你的一个帮那个它要阿法的一个大小。那当我们阿法完毕之后，按下完成，你就会发现狗狗已经帮我们做一个续背的动作了。那我现在只需要这只狗狗就好了，我就不用刚刚的那个草皮了。有没有？还跟得上吗？还可以哦。好，那这个是很方便的一个小功能，那我们就不需要再额外开启所谓的Photoshop啦，或者是一些编修软体的部分。那在这个部分呢，很简易的，我们就可以这样去操作，不管是说编列我们的图档，或者是编列我们的文字，那它的集中的功能都会在侧边。那大家会说，那有没有更方便取用的方法？其实如果我说没有，你们会不会相信？不相信对不对 ？OK， 没关系，不相信，那我就跟你讲为什么会不相信，因为其实真的是有的。好，大家可以把你的滑鼠呢移到你的上方，移到你的上方之后呢，有没有看到我们的这上面一样？我们浓缩的地方就是我们的最上面这一排，我们的那个抬头链。那抬头链的部分呢，它会有一个叫做排列显示方式的部分，点选它一下。显示部分的方式呢，在点选它一下之后，下方有一个制定工作列。制定工作列，那麻烦点选它一下。你会看到现在有没有出现很多平常我们可能会用得到的功能，包含说刚刚提到的阿法的功能啊，或者是其他什么拷贝样板啊之类的这种东西，我们平常可能很快很容易会方便想要取用的嘛。那我们就可以把这个东西呢，一样用三字诀拖拉放的方式。像我把刚刚我们用到阿法的这个功能呢，拉到我们上面的样板，还记得怎么样用手指头来拉我们的东西吗？不记得没关系，三只手指头点选我们要拉的东西，就可以把我们要的东西放上，拖拉到我们要放的位置了。那当然，这个东西我们都可以去做一个编排，左右移动啊，或者是说我不要了，我就直接往旁边拉，丢掉了它就不见了。就像我们在丢垃圾桶一样。那如果说平常啊，我们这里越拉，意思就是说，这个功能我用得到，我要拉上去；这个功能我用得到，我要拉上去。我想要一直往上面拉，可是拉到有一回合，你就会发现啊，上面怎么都开始那么多东西了？那我要找东西又不好找了，怎么办呢？没关系，最下面这一行，我们可以把最下面这一行直接往最上面一拉，一样拉到这个地方。那我们上面的这一个区块，它就会回到所谓的原厂设定，有没有很方便啊？那我们你就做设定的时候呢，就不用到一直还有就是所谓的下一步啦、确定啊、下一步确定这种动作了，不用无限循环。我们只要很简单的，就是用拖拉长的方式，就可以控制好我们自己所要用的这个算是快捷键的部分。OK， 还赶得上吗？都还可以哦。好，那快捷键的部分跟大家讲完之后呢，我们可以来看一下，我们右手边这里一样在我们的抬头链这里 Pages 点一下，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所谓的偏好设定。那大家还记得之前有跟大家提过说，在 Mac 里面呢，它就是操作就跟 iPad 一样，我们如果要控制我们的单一软体，那我们的所有设定就是在我们的软体内去做设定。所以我们点选完我们的 Pages， 点选完它的偏好设定。我们这边所跑出来的所有设定呢，就会是以我们的 Pages 为主。那可能大家在做缴交报告的时候，也会怕说，老师不知道说这篇文章是我写的，这怎么办？那我们是不是就要把一个作者做一个编修，让老师知道说，这个报告的作者就是我，就是 Norman。那我现在的话，我就可以把这个地方有没有看到一个作者列的部分，加入你自己的名字。那这样子呢，在这一篇文章储存的时候，它自动就会帮我们在这个文档的那个备注里面去备注说，这个的使用者，这个的创作者，他的名字叫做 Norman。那如果说这方面有需要的，就可以从这个地方去做一个名字输入的一个动作。这边都还 OK 吗 ？OK， 好。那目前 Pages 的部分有没有一个觉得好像有什么问题的部分呢？因为今天的话，毕竟
我们只有1个多小时的时间，那可能就没有办法跟大家讲得太深入。那我会把大部分基本的东西先跟各位稍微提过。对，那如果有什么比较多的问题的话，我们可以在私下做讨论，好不好？那再分享另外一个小功能，不管现在以上讲到其实这些功能啊，不管我们是在 Pages、在 Numbers 或在 Keynote， 也就是 iWork 系列，全部都是通用的。对，那现在跟大家麻烦帮我点选一下你的档案这一个，一样滑鼠移到你的右上角，点选档案这一个，有会看到一个叫做回复层。有没有看到 ？OK， 回复层的这个动作呢，它旁边已经有帮你列出一些时间喽，上市储存。那为什么要提到这个呢？大家如果说不是使用笔电的情况，那而且你是使用是桌机啊，不管是我们的 iMac 或是我们的 PC 都好，使用桌机的情况，是不是很怕遇到断电？还是说突然电脑挂掉了，我的报告不检测怎么办？那这个功能呢，它就可以帮我们去救回我们的资料。那如果说你本身已经有在长期使用 Mac 它内建的一个叫做 Time Machine 的功能，那可能对接下来的画面会不陌生。那如果没有使用的话，没有关系，我们可以点选一下右手边这个叫做我们点选一下预览所有版本，不好意思，预览所有版本，点选它一下，你会发现呢，你的画面变成了一个时间轴，它会有一个对照图。那我现在这只狗狗，我想要让它的草皮回来，可是我又不知道说怎么样让它回来，我就可以利用这个方式，然后去做寻找。它的下方这里呢，它的下方这里就会出现了一个时间轴的时间，今天的下午7点12分。那我们可以用你的手指头，呢，在我们的画面这个地方去做点选，它可以去帮我们去。在你的右侧这个地方去做点选，它可以去让我们去搜寻说它有怎么样不同的版本。那原则上，因为像刚刚我们只有修改掉1、2个部分，所以它之前的时间就不会太多。那如果说我们整天打下来报告，可能我花了半个小时，花了1个小时，或者说花了1个下午打的报告，它出现的时间轴就会出现的比较多，那它就会出现不同的版本给我们去做选择。那当我想要回复到原本的那个版本的时候呢，确定好了之后就把这个画面点选一下，按一下我们的回复，你会发现我们的画面就是已经回到我们原本设定说，狗狗的背景还没有去除的这个时候。那这样子的话，我就可以做继续编辑的动作。那当然，它随时随地都有人帮我们做储存，我们不需要自己一直去按。以前的习惯就是 Ctrl+S 一直按，然后把它随时去做一个备份动作。现在就不需要了。Mac 的话，它就会帮我们把所有的版本都预存到说我们就是存在我们的机子里面的一个暂存档里面，那我们就可以随时要断点了，你下一次回来的时候，你还是原则上可以把你的之前的那个版本你可以找得回来，那我们就可以回到原本没有编辑到的部分去做好编辑，所以这个部分就不用担心了。OK， 这边都还赶得上吗？都还可以哈。OK， 好，那 Pages 的部分就是我们的 iWork 的一个概论的部分呢，先跟大家提到这个地方。那大家可以现在帮我们把我的 Members 点开来。那在 Members 的部分呢，因为Norman 这边其实坦白说啦，我对数字非常的不敏感，所以其实会玩 Numbers， 但是我对于做函数这个部分其实我不熟，对，所以呢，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呢，我要跟大家分享的不是它的一个不是它的函数啊这些东西，因为毕竟函数这个东西它是全球共同的。那我想跟大家分享的呢是它的线性图，还有它的一个编列的一个部分。那我这边开一个我平常我们店里面做的一个库存表给大家看。通常我们要在同一个表格，大家有没有印象说，我在一个 Excel 里面，我只能放入一个大表格，也就是我一进来它就是一个完整的表格，它没有办法让我们单独做编修，有没有印象？好，如果对这方面没有太大的印象，没有关系。我们Excel一打开来，就像大家平常所看到的，就是很多单纯的一个表格性的东西。
但如果说我现在要在这个表格里面新增第二个表格，通常来讲，我就得要开启第二个页面，在我们的下方增加工作表列第2回、第3回、第4回，对不对？但是在我们的 Numbers 呢，很方便的运用就不是这样子了。大家可以看，我们现在这上面有非常多的表格，其实这些非常多的表格呢，它都是单一的一个表格。你可以看得到说，现在Norman在操作的这个界面上面呢，不好意思，今天麦克风有点怪怪的。大家可以看得到说，我们现在操作的这个界面上面，这些表格呢，它都是可以单独做移动的。Hello， 同学，仔细听哦。同学仔细听哦。OK， 好。那我们单独这样子做，单独的表格去做编列的情况之下，也就是说，这个东西的自定性我们就会变得非常的高。那大家如果有细看的话，你会发现我们在做编列的时候，有没有看到黄色的小箭头以及黄色的线？这个东西它就是让我们在做排列对齐的工作。那其实，在 Make 系列的在 iWork 系列啊，这个东西一直都是保存着的。那在我们的 Office 系列来讲，它是从上一个版本，也就是2013的版本，才开始把这个东西加进来，所以这个是 Make 它比较 good 的地方。对，那我们在单独在做我们的表格编列的情况之下，你的自定性高，相对于你现在做出来的这一个完整表格呢，它让人家看到的画面就不会只是那么死板板的，它就只是一个表格的一个页面。所以这个部分呢，是还蛮想跟大家去做一个分享的。那也很特别的是说，我们以前呢都要去做一个冻结工作列的一个动作，我们可能才可以去做开头，才可以去做编修。那我们这个地方如果没有冻结的话，我可能就会一直往旁边跑。那我要把它拉回来，我就要往前再一直拉，在Excel的时候这样子。那在 Make 里面，它的预设呢，我们的开头列的部分，它预设我们开头列的部分，它就是可以自动往旁边挪动的。所以你可以看得到，如果我现在要查询，MacBook Pro 13寸，那我想要直接查高阶的呢，我也可以直接往旁边这样子挪动，就会去查询的。那当然，这个东西它是针对于说，你如果是用电子表格的情况之下，它是非常方便，你在编修的时候是非常方便。那我们列印出来的时候，它就是一个完整这样子的完整表格，它当然不会因为说它会跟着移动看不到它这个东西。所以我们在列印啊，或者是把它变成纸本的情况之下，不用担心你的表格会去做跑位，只要你这个部分都有设定好的话，那我们印出来的完整纸本它就会是这个样子。当然，我们印出来的完整纸本它就会是这个样子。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预览列印的方式，预览列印。OK， 对于这方面的话，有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呢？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就接着讲喽。好，欢迎新同学哦。对，没关系。好，那之前呢，如果大家如果早期在去年度的时候有来过巴拉克新一店，有看过我们另外一位顾问大哥，他很喜欢分享一个东西。那这个东西我今天也来跟大家做分享。那这个东西也就是我们 Numbers 的一个图表。那为什么我们会爱用我们的 Keynote，会爱用我们的 Numbers 这个东西？它的图表的功能，3D 图表的东西啊，它的美度优胜大过于我们以前常用的 Excel。那大家可以随便点选一个右上角，你的上方应该都会有一个图表。图表的部分，我们可以随便点开一个你想要点开的一个画面。像现在随便选一个，好，我就选一个3D 图好了。你可以看得到说，我们这个东西，我们把它打开了之后，它可以让我们任意的放大缩小。那随时随地我们都可以去做一个3D 的转动。这个我印象中在Excel里面好像没有办法做的那么的美丽啦。对，那以前呢，我们就是一定要把相关的数据全部都列好，它才可以把这个表格呈现出来。那我们现在不需要，我们现在只需要把这个东西放出来之后呢，我按一下加入图表资料，那我就可以直接用点选的方式，把我要放的东西放进去。那像我们现在假设我们这边，我现在先点选了4个格子。你们看到我4个格子的颜色都不一样了，就表示说它这个4个资料它都会自动帮我放进来这个里面。
那当我都确定好之后呢，按一下我们的右下角按完成。那这个上面我们只要有打任何的数字，它旁边就会开始出现我们想要的一个数据。OK， 如果没有来得及拉表格没有关系，我们就可以直接从我们上方这边。不好意思，刚刚忘了请大家先拉好表格了。对。好，大家可以看得到哦，我们的话就可以，它直接很直觉性的，我们不需要把任何数据先输入好，我就可以表格先选好，跟我的图形、我的样式我都可以先调好。调好之后呢，我再单独把我的表格直接拉进来。而以前他们的习惯性是会把这个东西单独变成一个页面，我现在是可以把这个页面直接跟我的表格放在一起。也就是说，我在做比对这方面来讲呢，我会更容易的去做比对。对于公司上面的运用，其实应该还蛮方便的啦，我觉得，对啊。那如果我们要做一个，想说很简单的，把它去做一个转动啊，这些去做呈现或什么的，我们都可以去做一个细部的调整。OK， 这个部分有没有问题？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就做下一步咯。OK， 好。那接下来呢，想跟大家分享另外一个东西是说，我们的，就麻烦大家帮我开启我们今天的最后一个软体，叫做 Keynote 好了。好，我们开启 Keynote 了。开启 Keynote 的时候，有没有发现你平常预设的那个画面是空白的？有没有发现？那你现在看哦，我这边非常多的这些东西，这些其实呢都是存在我的云端。那待会也会跟大家说这个东西好用在哪里。那我先随便点选一个，我要用样板给各位看哦。有没有发现我们的样板有去做一个区分？你会发现，我们点选样板的时候，行政主题点选我们样板的时候，它会出现选择，让我们去选择说所谓的标准宽，所谓的标准尺寸，所谓的宽尺度，以及我们的主题。OK， 那标准的部分呢，它是针对于我们一般基本规格的一个投影幕的一个大小。毕竟我们做简报这个东西，大部分都是用来做投影居多嘛。那我们一般的电视荧幕，或者是说我们一般的投影幕，一个标准的3:4的一个大小，就是我们所谓的标准宽。那如果说今天你们公司它本身的一个荧幕尺度它是比较宽、比较大的，就是所谓的16:9的那一种大荧幕的情况，我们就可以点选右边宽的这一个。那你就会发现，我们点选宽这个时候呢，我们一样的这个样板它就被拉长了。那它投出来的那个投影出来的那一个比例呢，就会更符合我们原本的一个荧幕的大小。但是如果说你要拿这一个去在我们一般荧幕上面播放，你可能就会被切头切尾了。所以这个部分可能要小心。对它那保险一点的话，当然我们都还是以基本标准的这一个去做要的一个投影片。对，那我们先随便点选一个，像我很喜欢就是用这种比较花俏一点的样板啊，那当然看每个人，我们先随便点选一个就好了。那我先基本点选一个白色的给各位看。那很基本的东西呢，一样在我们的右侧都是我们的右侧这个地方，一样是我们所有东西的选项，包含图案、文字，甚至你们这个整体的文件的一个样板，我们都可以从这个地方去制作。那在 Keynote 上面最特别的，无非是它的动画效果。那动画效果，不知道说之前大家有没有特别来玩过所谓的动画的？没有哦，好。那我们现在呢，先在我们的文字框里面，先帮我输入一个文字好了。先帮我输入一个文字，随便一个 APPLE 啊都可以。好 ，OK， 好。那我们输入完文字之后呢，在我们点选它之后呢，是吧？输入完之后，在我们的右侧这个地方，你会看到一个叫做动画效果。你会看到一个叫动画效果。动画效果之后，它会有做3种区分哦。第一区分
分的话是它的构建进入，第二是它的动作，第三是它的构建离开。那这个很简单的一个应该是说很直觉性的一个文字呢，它就是说进入，当我们进到这个页面的时候，它是怎么做呈现？那怎么做呈现之后呢？接下来就是它的动作，也就是我们停留在这个页面的时候，它的动作会怎么去做？那再来是说离开，也就是我们关掉这个后荧幕的时候，我们看到下一页的时候，它会是怎么做离开的动作？那我们都可以一个一个去做输入。那今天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就直接先用一个构建进入来做示范。当我想要以这个 Apple 去加入任何效果的时候，当然很直觉性的，我们点选我们的加入效果。那不管说你要用所谓的单出单入啊，或是旋转啊，随便点选一个你觉得还不错的。那我这边的话，点选一个叫做尘土飞扬。我们一点选完之后，你就会发现我们这个页面它会马上做一个动画呈现。那当我们做一个动画呈现的时候，会觉得说，那我实际播放是什么样？那没有关系，右上角左上角这里就可以直接马上做一个播放的动作。那我们就可以去点我们的画面，哇，就会看到说苹果掉下来，进到这个页面的时候，苹果掉下来，尘土飞扬的一个样子 ，OK 吗？同学都有跟上哦。如果有问题的话就举手，没有关系哦。OK 吗 ？OK 好。OK 好。好。来，那我们现在加入我们的第二张幻灯片，加入我们第二张幻灯片，可以点选一下我们的画面左上角加入幻灯片。那我们这边呢都会有一些基本的其他的样板，所谓的。因为我们的现在的东西是第一个样板，接下来就是我们文字编列的情况之下，我们会有怎么样的样板？我们可能会想要说是做一个不是封面的东西啊，但是我要有图案。那我的里面我就可以加入这种像这个，它就会预设说有放入图案啊，也有放入文字的一个样板，你就可以以这个样板去做一个选择。那当然，我现在不想要这个样板，我想要它全部是空的也是可以，就只要把我们的画面做全选30个动作。你会发现，我们就回到白纸一张这个东西它就会往文字中间了。我们就可以很轻易的说，我现在加入文字就加入文字，我要加入图表就加入图表。听到 ？OK。喂，好 ，OK， 这样听得到吗？那 OK 好。那我们这个部分。刚刚有听到的是说，如果说我们想要回到一个完整空白的页面，我们可以在我们的画面选择，将我们的画面呢全部做一个选择。如果你记得我们的乐捷键 Command 加 A 就是我们的全选的按键 ，Command 加 A 把我们的画面全选起来，按一下你的 Delete， 你就会发现你的画面回到一个完整的空白画面。那我们就可以用这个空白画面去做任何的编修。这个部分的话，如果说想要单纯只是一张白纸，只是一个黑画面，这样都没有关系，我们就可以很简易的，就从这个地方再开始加入自己的一个想象力，去制作你自己的专属海报或者投影片。那如果说我们要搭配样板，那就是以样板下去，慢慢制作。OK， 那一样的呢，我们可以在这个地方加入任何我们想加入的图片啊、文字之类的。那更方便的是什么呢？我们现在如果说你的电脑里面有照片的话，那最好；如果没有的话，就看着诺贝这边做。我们只要像我现在随便加入一张照片好了，我只要一样3只手指头，把我的照片直接做拖拉放的动作，直接拖进来，它就会直接出现在我们的画面这边。那一样呢，我们的对齐线啊，这些都不会少，我们可以很直觉性的就可以很直接的就可以放到我们的置中位置啊，或是你想要做对齐的一个动作，它都会有出现我们的那个对齐线，让我们去做我们的图片对齐。OK， 这个部分还可以哦。好，那当我今天我这些照片呢，我东西都弄好了，可是我觉得方方正正的这样子，我觉得看起来很讨厌。我只是想要单纯这一只手表，那怎么办呢？那我又不想要去截图，又怎么样很麻烦。好，那没有关系，那今天就额外的多分享一个东西，这个东西叫做遮罩。那大家先点选一下我们图片，一样进入我们的点选
点选照片之后呢，然后点选我们的格式的部分。刚刚大家应该都还停留在动画，那我们现在先回来格式的部分。回来格式的部分呢，再点选一下我们的影像。点选一下我们的影像，你会看到 Alpha 的上面有出现一个叫做编辑遮罩，有哦，还赶得上吗？Beta Page、Beta Reverse 跟 Beta Keynote，OK， 这个东西呢，就是在我们如果做储存的当下，我们在做 Pages 啊，在做 Numbers 这些海报的时候，如果我们在做储存啊，它可以预设说。它可以预设说，让我们储存在我们的什么地方？那这个地方我们就可以去做选择，说可能像我要储存在 iCloud 的资料库 Keynote 的 iCloud， 那储存完之后呢，它就会出现在我们待会网页会看到的地方。那大家如果想尝试看看的话，可以回到你的刚刚的简报的部分，如果你没关掉的话，可以做一个储存的动作。那将你的储存位置就选择在你的 Keynote iCloud 这个地方。那把它做一个输出的动作，随便取一个名字都没关系，你把它做一个输出的动作就好。好，那储存完毕之后呢，只要等它一下下的时间，我们再回到我们的 Library。都储存了吗 ？OK 了喽。好，那我们就点选一下我们的 Beta Keynote 那个，点选 Beta Keynote 进来之后，它会读取一下。那当然，这个速度会跟我们的网页有关，网络速度。那现在可能大家同时连的话，应该会比较慢一些些。有没有看到？你一进来之后就可以看得到一个叫做像我刚刚是储存未命名，那不知道大家储存什么答案，应该都有看到吧？有没有？如果没有的话，举手一下。OK， 好。那我们这个地方呢，更特别，当然不是说你储存在云端可以马上看这样子的功能哦。我们的话，储存在云端，现在点选它完之后呢，你可以点选它一下，那把它点选它，把它打开来。把它打开来，它原则上会帮我们拉到另外一个页面，就是单独开出一个网页。那因为它现在Keynote iCloud 的 iWork 系列，它在台湾地区还没有提供所谓的繁体中文的功能，所以我们进来原则上它第一次使用它应该会提醒我们，那第二次使用它就不会再提醒了啦。那只是说它现在目前进来的话，原则上都还是英文界面。那当然，如果对于英文熟悉，或者是说真的有需要用到这个功能的，你可以来做运用。那现在我们开启的时候，它看到的东西呢，就是跟我们平常的 Keynote 是差不多的，会有一些基本的编修功能，包含图表啊、拉格子啊、加入文字图片的这些东西都是一样会有存在的。那比较特别的地方呢，是说像我们现在都会有所谓的网络共笔。那会透过其他的，可能像 Evernote 啊，或者是 iCloud 的Ultra 一些可能第三方厂商的一个共笔的功能啦。那在 iCloud 里面一样会有这个功能，大家可以点选一下你的右上角，看到这个符号，就看在苹果里面看到这个符号，就可以知道说这个东西做输出，或者是说做分享，都可以从这个符号去做控制。那我点选它一下之后呢，它就会有一个。英文不会念 share， 上面挖格对，好，反正它就是意思就是说分享连接嘛，那分享创作，那我们点选它之后呢，它跑一下，它就会问你说要或不要之类的，那我们就当然按继续了，按确认。你现在就会看到它会出现一串网址。网址，那我们就这一串网址，你只要把它很简易的send给你的朋友，可能像你们是同学啊，你们的姐妹，你们要共同编修一个那个列百人头的那个爱情史好了，那我们就直接在这里上面去做编修，就只要把这个网址send给他，他透过这个网址之后就可以进来，我们一并在云端上面编修这一套软体，编修我们这一份简报。那当然，它这里可以设定说view only， 也就是只能看不能编，或者是共同编修。那当我选择共同编修的时候，其他的档案它不会被你动到，它只会动到你的这一串连接，也就是你的这一份简报的部分。所以你现在只要这一个东西传给他，你们就可以共同去做一个编修的动作了。那苹果的话很方便，它就是 send link 嘛，我可以直接把它做出 send 的一个动作。
那他就会去帮我们抓，看说用什么方式，应该是 email 啦，我想应该是。对，他会就透过你的邮件系统，然后帮我们去做一个send出去的动作。那如果说你不想通过 email， 那我们就是可以在你的在上面啊，贴在你的 Messenger 上面啊，分享给大家这样子。这个部分还 OK 吗？看有没有什么问题？OK 哦，好。那共同编修的部分也差不多。那我们的话，它上面也会有人头说。它这上面呢，也会有人头说，像我这边他就会说，我就只是一个创作者嘛，他如果有第二个、第三个站起来，他就会在跟你做编列的动作。对 ，OK， 好。那当然在 Pages 啊，不管你是在 Pages、在 Keynote 或者在那个都一样会有这样子的共同功能，我们都可以从这个地方去做一个云端编修的动作。那手机的部分呢，当然不能放过。我们如果说你是使用我们的 iPhone， 如果说是使用我们的 iPhone、iPad 的话，一样可以在手机里面去下载到 Keynote Pages 的 Numbers。那透过我们的 iCloud 的云端，都可以从我们的手机里面去抓取到你丢在云端的这些资料。所以像我们这边如果说，像大家如果画面看得到的话，可以看得到我们刚刚放进来，我们这上面都会有我们刚刚编修的这个档案，都一样会出现在手机上面，你就可以很及时性的在这个上面再做一些进行的编修。OK 好，那这个里面呢，手机的部分目前不多提，它有一个小秘密。那这个小秘密如果有兴趣，晚一点我们可以再来分享给各位同学。那接下来的部分要跟大家去做一个宣传，大家应该不介意我做一个宣传吧？好，我们下个礼拜很特别。下个礼拜如果有注意到我们粉丝页的话，知道说我们最近要举办一个 iWork 无限玩的一个讲座。那这本书呢，它的一个作者叫做蔡学熙，他们这个工作室就是专门在研究 iWork 系列要怎么样去做更方便的运用。那也是一个还蛮入门深入浅出的一个教学。那下个礼拜会一样这个时间，礼拜五晚上7点钟，蔡学新同学他就会来我们现场，就是站在今天这个位置，跟大家去做分享我们的 iWork 要怎么样去做使用。那会比较着重于在今天Norman 没有讲到的部分，就是 Networks 的部分，去跟大家做分享。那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也都欢迎下个礼拜就是来参加。那这边的话呢，有提供一些摸彩券，有想要参加的同学举个手好不好？哇，大家都想参加，很棒！好，待会下课后来找我拿摸彩券，还是OK？ 那我们麻烦 Andy 帮我发一张摸彩券，这样。我跟大家讲一下我们这摸彩券哦，其实我们这摸彩券相当超值，今天大家来参加这个课程赚到。因为这个摸彩券在我们下一个礼拜的时候呢，我们会现场抽出一位幸运得主，然后所以说这边主要在开始，而且呢还没有结束哦，它的左边这边呢其实是一个优惠券，你凭这一张优惠券买来我们 App 这边买那个 iPad 会有97折，它是一个折扣的那个优惠券哦。然后可是呢那个优惠券其实有个使用条件，这个也是为了要先说清楚，跟大家分享一下。它的游戏规则是这个样子的。它的使用时间呢是从今天开始到8月31号哦。换句话说，它可以跟我们现在的卡利亚的活动一起使用。然后呢，这个97折呢，您需要买一台 iPad， 再加一个任意的周边，买传输线或是口本都可以。这样子，你的 iPad 就可以凭券有97折的优惠。我们这个主要是给 iPad 的。不好意思。好，那。因为 Norman 其实是第一次跟大家上 iWork 的系列，那可能没有讲得很周到的部分，请大家多多包涵。对，那对今天如果说上课的部分有问题的，那现在可以欢迎提出，我们共同分享。那如果觉得说小问题想要私下解决的话，也可以在课后的时间来找 Norman 或者是来找我 Andy， 那我们这边都很乐于把各位做解决。OK， 那有没有问题？有问题举手，没问题下课。好，谢谢各位，谢谢。下礼拜是针对 member 去做。
对，因为他们其实在概论的部分，就是我们上课一直还是讲到概论的部分。对，下礼拜我们会抽奖。对，然后今天只是先留一下你的姓名啊，这个他就可以带。对，我先帮你把我想要做好，像下礼拜的主题是家庭收支表。那我要做好一个家庭收支表，我可能需要具备哪些基本条件？或者想要做自由发挥？那下个礼拜的话，我可以家庭收支表的东西要怎么样做到完善？那你说开店有什么样的作品？对，那所以他们其实都是可以单独开一两册，甚至拿出来再大的形象，所以很好玩。听懂了吗？我们改天的话，应该会有开一门听懂的专题课程。那对，那因为像 Andy 他们都会有做一些比较大型的活动，一些比较特别的讲座的情况，可能在礼拜五。那有需要的话，就是可以注意我们的那个分析法或者那种的老师也是做口罩，那就会有专门做，可能就会有专门做那个海报出来。可能不会是这个时间，因为我们可能周5的时间大部分是用来说跟大家以基本概论啊，那一些好方的就是使用分享的部分去做去理解。因为可能姐姐比较想了解比较，但是我们就会今天在说了解，那这样就会有差，所以我们可能会有比较大的在这个事情上。不好意思，没讲得很好。有填写摸彩金的就记得投进来哦，偷偷带回家就没有办法抽奖了哦。下礼拜他会来啊。下礼拜就我怕你忘记也好办。一定不会吧？你想来就买一台吧。好，谢谢。那跟大家分享啊，如果说现在想要多，就是马上去。